我是雪，散落群山，送给他们银白色的巍峨。平瀑坡上，实现着健儿们梦的追逐，抱成一团，和着孩童们的笑声落地。我是方，我是圆，我有锋利锐角，还有优雅的弧线。我是草原上的蒙古包，是悠扬于湖面的马头琴，还是翻腾水面的鱼。今天我是伫立在查干湖畔的白色立方，静静守望东浦季的风采。